欢迎来到我的前院。今天呢，我们继续来打僵尸啊，这个是一个魔改版本，叫做鸟语森林。今天呢，我们会遇到这个霹雳舞僵尸啊，霹雳舞僵尸你看非常的酷啊，这个造型貌似是《植物大战僵尸2》里面的啊。它魔改呢就是混合了很多僵尸啊，同时呢，我们今天还会有路障僵尸和普通僵尸。我们还是老样子啊，摇摇杯是需要的，然后呢，我们冰川菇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吧，这个也叫寒冰菇啊，它呢可以让僵尸呢定住，同时呢我们来放坚果，樱桃炸弹，这就够了，我觉得。开始战斗吧。哎，这关刷出来的钻石墓碑倒不太多啊。好，我们来开始种阳光和小喷菇。第一只僵尸出现，我们现在种了4个阳光菇和4个小喷菇，前期的进程还是挺顺利的啊。我们多加1个小喷菇来对付这个僵尸，普通僵尸啊1个小喷菇搞定啊，这样可以加一下速度嘛，快一些。继续，来继续小喷菇。这关就是3种呗，是吧？路障、普通和这个武王僵尸啊。武王僵尸可以召唤出一堆僵尸来啊，并且会不停的召唤。所以你必须要首先打死武王僵尸，才能停止住它召唤其他的僵尸。那跳舞的那个动作非常的魔性，吞一个墓碑先啊。来继续摆小喷菇，然后使用摇摇杯啊，把这个钻石给它咬掉。钻石呢生成在我们的土地里面，会导致我们无法种植植物。再来，哎，看到没有？武王僵尸出现了啊！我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僵尸你应该怎么打啊？你看这一行同时出现3个僵尸，这武王僵尸太魔性了。来，寒冰菇激活，他们会瞬间的被定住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攻击到这个武王僵尸了。多攻击他几下呢，他就死翘翘了。呀，但是他在最后还是召唤出了他最后的4个帮手啊！不用着急啊，我们的蘑菇打死他们应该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的，只是损伤会比较大。来，继续，我们来啊，摇摇杯。继续来放置小喷菇，然后来吞噬墓碑。继续来补小喷菇。一会儿存好了钱呢，我们就可以来啊放置这个寒冰射手了。寒冰射手可以让僵尸的移动速度变慢啊，所以它是非常好的对付武王僵尸的一个手段了。因为你打他之后，他就无法这个快速的召唤兄弟了嘛。好，快，175啊！每一个寒冰菇是175。这寒冰射手，寒冰菇去了。来，再来一个，上来就是最后一波啊！看武王僵尸，我打他，你看定住了吧？先把他打死啊，然后就可以让后面的武王定住了。你看，这个时候他召唤的速度就会变慢。我禁锢着给大家讲了，来，冰川菇来一个，再把他们定一下，这更是让他们无从躲避啊！来，樱桃炸弹，就剩最后一个僵尸了，分分钟结束战斗。得到全新植物，这个植物的名字叫做毁灭菇。
在这里被翻译成末日谷，它呢可以造成大范围的毁灭效果，但是呢它毁灭过的地上会有一个无法种植植物的弹坑。